大家好，我是英王集团的小敏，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北京中国国际展览中心亚洲规模最大的广电行业盛会，第30届北京国际广播电影电视展览会今天将在这里盛大揭幕。英王始终坚持电影与科技紧密融合的发展理念，这次展会我们也斥巨资打造了一个代表英王创新数字电影科技的数字影院体验馆，现在我就带您去一探究竟。在我身后就是英王集团旗下高端电影品牌影王4.0直视显示 LED 全景声数字影院的体验馆，在我们的展区门口展放了这一次活动当中重点展示的科技成果，包括了 LED 专用环屏同轴可调指向音响及其专用处理器、 LED 专用全景声处理器、全景声环绕音箱系列产品及英王旗下英国卡迪克全景声处理器系列产品。接下来跟随我一起进入体验馆，大家可以看见我们这是按照标准的 LED 影厅1:1来进行打造的。大家应该已经看到现场整个音视频系统的构成，下面我就详细的为大家介绍一下影王4.0直视显示 LED 全景声数字影院究竟有哪些颠覆行业的创新科技成果。电影放映经历经过了几个时代，首先是1.0的胶片电影时代，电影环音采用立体声系统，2.0的数字电影时代采用了5.1、7.1等点声源音箱，到了3.0激光数字电影时代，电影环音系统还是没有变化。现在咱们到了4.0直视显示 LED 数字电影时代。4.0数字电影时代画面的提升非常明显，但 LED 影厅的声画同步、声场均衡、语音清晰、对白居中等问题一直阻碍着整个 LED 电影产业高质量水平发展。英王集团通过8年多的时间投入巨资，突破了一项又一项的技术壁垒，研发成功拥有自主知识产权的4.0直视显示 LED 全景声数字影院解决方案，成为 LED 数字电影行业的领军企业。首先，我们的解决方案当中有 DCI 认证 4K LED 显示屏来代替传统电影放映机和幕布，显示亮度非常高，像素没有死角， 3D 的显示效果也会更加的好。我们的环音系统采用的是 LED 专用环屏同轴可调指向音箱系统，这套音箱系统是专门为 LED 数字影院量身定制的，解决了 LED 电影屏不透声、电影对白没有办法居中的行业难题，也是填补了环音系统当中的国际空白。这项系统拥有6项国家发明专利、3项国际专利 PCT、1项实用新型专利。我们的环屏音箱还可以根据 LED 的尺寸来进行选配， FCL804A 搭配10米或者以下的电影屏， FCL806A 搭配10米或以上的电影屏。我们的环屏音响具有波束可调的功能，同轴单元设计支持网络传输，语言的清晰度非常高，体积小，重量轻，安装起来也是非常的便捷。可以看到 RS 系列 LED 专用全景声环声系统经过 ITU 国际电信联盟环音系统认证标准的 Ibisonics 技术标准研制而成的一个 LED 专用全景声环声系统，可以让不同面积的 LED 影厅都升级成为沉浸声影院。下面是我们电影院专用智能物联网控制系统，这项技术成果也是荣获了2021年度中国电子信息行业创新创业大赛的2等奖，具有远程运维模式选定、一键切换电源管理智能运维的功能。
我们的 4.0 直视显示 LED 全景声数字影院解决方案也可以拓展影厅的多元化经营，比如说会议、演出、唱 K、 直播、录播等等，给用户创造更多的经济效益。接下来给大家介绍的是英王集团旗下英国卡迪克全景声电影技术。我们的 IM64 全景声数字影院专用处理器配合存量和新建大中型全景声影厅来使用，可以兼容 5.1、7.1 片源，全面提升身临其境的电影效果，并且拓展影厅的应用。IM32 是普通数字影院全景声处理器，它是用来配合存量和新建中小型传统数字影厅升级使用的，性价比是非常的高，可以把常规 5.1、7.1 影厅升级为全景声影厅。稍后我们即将在这里隆重举行影王 4.0 直视显示 LED 全景声数字影院科技成果发布会，我们有幸邀请到了众多重量级嘉宾来到发布会现场，他们分别是中国电影集团公司原董事长杨步廷，中央宣传部中国电影科学技术研究所副所长龚波，北京电影学院副校长于建宏教授，博士生导师，中国影视摄影师协会会长穆德远教授，博士生导师，中国电影发行放映协会市场营销专业委员会主任于丽，中国电影发行放映协会技术分会会长毛大平，技术分会秘书长马炳超，中国演艺设备技术协会理事长朱新村，中国舞台美术学会副会长韩宏志，中科院空间信息创新研究院总工程师王书峰。我们希望有更多的像英王、像华为这样的科研单位，是吧，为中国的电影工业助力，为我们创造中国有自主知识产权的工业系统。同时可以期待与英王集团携手共进，共同推动数字化娱乐发展，为中国电影产业腾飞贡献我们的力量。中国不仅仅为全球电影收入大国，而且还是垄断全球数字电影设备的制造强国。